他是正义凛然的检察长，扶贫路上能否应对自如？认罪悔罪也是从轻处理的一个重要的环节，你必须要跟他去交朋友交心。好心帮扶不领情，他又作何举措？检察长当我这跟我说他是我的宝宝干部，我根本不相信。当时并不是对我有多深的信任感。竹山县农产品现场大品鉴，引领脱贫，这些农产品有哪些过人之处？从来没这么吃过。这个茶叶是今年这个农产品博览会的金奖。扶贫攻坚，检察长王朝辉如何带领全院践行脱贫承诺？我宣誓忠于祖国，忠于人民。陕西卫视脱贫路上，徽章下的宣言即将播出，敬请收看。精准自2016年从湖北省十堰市人民检察院调入湖北省十堰市竹山县人民检察院，王朝辉身上的担子就重了。涉嫌开仓开设斗场案，现在案子已送到我们竹山县检察院了，对你依法进行提讯。这是你的犯罪嫌疑全民义务告知书，你先看一下。每年有无数的案件从汪朝辉这里经手，每一次提审工作都格外严谨重要。这个你自己在里面也要好好反思一下，因为认罪悔罪也是从轻处理的一个重要的环节。你自己而工作结束之后的汪朝辉还有同样重要的事情等着他。他就是位置好，你看那家屋里有人去跪穿的，屋里有人啊。这个不是扶贫伙伴，他们开始是的，已经脱贫了。现在脱贫了，脱贫了以后得看，还是来了解一下。好的，接下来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有请我们今天的主人公，我们的检察长汪朝辉上场，掌声。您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请坐。汪检，欢迎你做客我们的栏目哈。我刚才从短片中也看到了，现在又调到了一个新的一个地方，而且呢有新的职责，那就是当地的扶贫工作。对，因为我现在是在竹山县人民检察院担任检察长一职。检察长除了是一个检察官要带头办案以外，我还要履行检察院所要担负的社会责任。比如说精准扶贫，总共我们舟山县县委县政府给我们舟山检察院的精准扶贫任务是包保三个村。我是到任了以后就开始调研，了解一下贫困的原因是什么，对，找准对路的路子，对，怎么样入期脱贫。当地老百姓的生活现状是什么样子，他们靠什么样的这个经济作物或产业来支撑他们的生活？这个我们那三个村主要是茶叶产业。哦，茶叶，茶叶产业。然后除了茶叶以外，老百姓自己种一点玉米。我们那三个村主要是这样的很简单的经济作物。主要是以农作物为主。他那个当地的这个经济作物主要是茶叶。茶叶是我们那个三个村的传统产业。一般的就是我们那边做的就是从清明到谷雨期间，对，也就是采摘闲叶春茶。对，所以说我们这个茶叶的产业链也不是很长。就是只搞这么一届，那么就是一亩茶园的产值是有限的。因为我们那是二高山地区嘛，有时候经常霜冻，下清明的时候还有经常下雪。所以这个时候有时候就可能把第一茬的绿叶冻坏了。所以受到当地的环境气候或者说是这个时令也还有很大的一个影响，对，这个靠天时候的成分还比较多。对，那么去了以后看到当地的人的生活现状，给你留下印象最深的是什么？就一个字儿，穷。穷。真实感受到了。因为我也是农村出来的。我家也是湖北省随州市的。我们属于平原地区。对，农村
没有感觉到那么穷。但是看到他们的生活现状的时候，就你确实感觉这个地方怎么会这么穷呢？对，我下去以后调研以后，就是主要就是没有技术，没有技术，就是说产业单一，就是技能不高。青壮年就基本是外出打工，留守的就是中老年，和留守儿童。那在此时此刻，我还有一个问题特别想问你：带着检察官的这样一个身份，面对当地的贫困户的时候，你觉得角色需要不需要转化？那肯定需要转换。一般来说，我们平时办案面对的是犯罪嫌疑人和被告人，那是一副非常严肃的面孔。对待贫困户，那你要取得他的信任，他愿意听你的，那么你必须要跟他去交朋友、交心，让他感觉你是真心的在帮助他。如果说检察官是一个非常严肃、一丝不苟的一个职业的话，那面对贫困户的时候，你必须改变你的态度。对，其实面对当地老百姓的贫困，大多数人不愿意就是一直贫困下去，对，希望改变。对，其实对于你来说，让当地老百姓看到希望非常重要，对吗？对，劳动致富，这是我们中华民族一个非常传统的一个观念。所以也是在您扶贫的整个这个管理工作上，是在边干边思考边发现问题到底出在哪儿了。那么接下来我们一看一段短片。打响脱贫攻坚战以来，竹山县人民检察院精准扶贫的工作就无法轻松，检察长汪朝辉更是忙得不可开交。但对这里的村民来说，一个冷面的检察长能跟群众扶贫有什么关系？一开始检察长当我这跟我说他是我的保保干部，我说一个检察长跟扶贫有什么关系，我根本不相信。大姐在忙了。检察长来做扶贫的事情在村里传开了，可却还有村民不相信。最初几次去走访村民的他常常受到冷落，汪朝辉有些沮丧，但他没有放弃，心底里希望让贫困户摆脱穷根的愿望没有停止。德胜镇主导产业为茶叶，但受季节限制，春季采茶旺季过后，村民几乎没有其他收入。汪朝辉认为，通过增加产业发展带动就业，可以最有效地解决贫困户的收入问题。可究竟什么是适合村民脱贫的产业呢？汪朝辉一时之间陷入了困境。其实在做这个脱贫工作上，像您所说的边干发现困难是重重。当时在想这个产业的时候，我相信您应该做了很多的工作。对，因为那边的气候条件，因为海拔高嘛，温差大，适合就是种植香菇。而偏偏我老家就是对这个香菇种植的非常传统的，是一个非常传统的行业。所以你发现了一个机会。对，我们就跟当地党委政府就是一起谋划，然后就是定的包括县里，最后镇上的战略形成县全县的战略，就是长期靠茶叶，短期靠食用菌。因为食用菌见效快，当年都可以产生很高的效益，就要种植得发。对，所以说我们就从我们老家引进了一个企业叫福特公司，在我们德胜镇开设了一个食用菌加工生产基地。您当时做了哪些考察和工作才决定说这个事儿在这儿能做，而且肯定还有产量和发展？所以说就是说我要考虑到，我在动这个念头的时候，我要考虑到我们能不能去砍树。第二个就是说是我们的气候适不适合种植，因为从外面把基料剁过来成本肯定要高。没错，如果你不能赚到一定的利润，有一定的利润空间，这个事儿算是白干。第三，销路问题。产出来以后卖给谁？对，这个问题我那个朋友呢都跟我解答了。但是我特别想了解，作为一个检察长，一个陌生的环境里边要带着一个项目来落地，其实要说服当地的老百姓，我觉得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确实是这样。第一年
就是我们镇上，他就是各个村的去进行广泛的宣传发动。当然呢，就是任何农作物，它在没它结束之前，积极性不是很高。食用菌生产加工基地在汪昭惠的牵线下建成了。本以为建厂提供工作可以为群众解决大困难，可报名参与的人数却远不如预期，如何说服群众参与成了眼下的大问题。此时汪昭辉想起了一个人，竹山县检察院扶贫工作队队长兼圣水村第一书记骆顺成。你如果贫困户不是进行产业对接的话，很难脱贫的。你就是脱了贫，也很容易返贫。技术含量还是比较高的，但是真正认知到了，还是接受，还是有一个过程。所以说，你要是发展这种新兴的产业，他们以前没有接触过的，他很难接受。这一块的，我们要一起去做工作。通过沟通，汪昭辉和骆顺成决定一起劝说贫困户。有了骆书记的加入，汪昭辉的难题能否解决？食用菌产业能否成为贫困户脱贫的新技能？看到这个短片的时候，其实你也是想了很多办法，怎么样能够让你在当地的这个扶贫工作进行得非常非常的顺利？找到了骆顺成是吗？骆顺成同志是我们院的派驻德胜镇工作扶贫工作队队长。担任第一书记，所以说每个城现在我们有两名同志在那儿进行帮扶，对，组成帮扶队，所以说他们是常住这个城里面，打交道多，因为我毕竟工作比较多，我不可能就是说是天天在那个地方待着，每一个细节方面，我一般的，但是我现在尽管工作很忙，但是我每个星期要保证去一次，至少要去一次，走访几户，问问情况，熟悉一下。我有个愿望，就是在我任职期间，就是把我们所有的三个城的每家每户都走到。目前我已经走了100多户了。希望在你的任职期间走完，对，了解每一个贫困户的情况和现状。对，这一块就是应该来说，我最主要的依靠还是我们的扶贫工作队。有他们的帮助，因为他们长期和这个当地的农民同吃同住同劳动，所以说他们更比我更有优势的去跟打交道。虽然说我也是很深入的做了一些调查工作，但是跟他们比起来，那我做的还是很不够。太谦虚了，因为您是从整个大的这个格局上去把控一些事情。小的事情，比如说像你每一个分配的，像骆顺成这样的领导干部在完成。对，今天他也来到我们现场，那我们掌声有请他，一起跟他聊一聊。来，掌声有请骆顺成。主持人好。你好。你好。班长好。来，请坐。欢迎您，骆书记啊。在您整个驻扎或了解的过程中，您觉得他们最需要的是什么？贫困户最需要的是产业的发展，最需要的是政策的扶持和帮助。您觉得跟当地老百姓特别容易建立关系，建立联系，不会产生那种陌生感或距离感，有什么好的办法吗？那就是我们把群众的困难当作自己的困难，把群众的事情当作自己的事情，用心的认真的去帮扶他们，才会理解和接受我们。比方说我们要发展产业，这个贫困户也同意发展产业，他缺资金，我们就要想办法，就要把这个金融扶贫政策要先讲到，然后要跟政府银行这些部门联系，然后这个贫困户呢就是申请有一个贴息是5万块钱的贷款，这样呢就是解决了初期资金投入的这个成本问题。比方说这个建岭的有一户，这个同志初期呢，这个他对食用菌的发展缺资金，好，我们找到银行，当地就是只有这个农商银行，协调了贷了5万块钱的款，这样作为他的这个产业发展的基础的扶持资金。骆书记，我刚刚在听到骆书记说到这儿的时候，我想问一下汪简啊，如果说在法律上你是一名检察官，
你所遇到的，你即将看的这个案子的嫌疑人，有可能是你所负责辖区里的某一个贫困户，两个角色，两种态度，你会用什么样的方式来对待案件和贫困本身之间的关系？把握一点，不伤法益，不绝人情。办案，我前面已经说了，我们办的是别人的人生。实际上我在办案过程当中也遇到一起我们一个包保户，他酒后驾车，把他车上塞车的一起的一个邻居发生交通事故摔死了那么他构成了交通肇事罪。那么在这个案子当中，因为地方受害人嘛，死的地方本身是刚刚脱贫的，也是扶贫户。那么现在因为在法律面前人人平等，那么其实刚才也说到了，骆书记在解决当地老百姓难去做这个事儿的时候，其实有很多困难。对，当时我们汪简找到了你，最后这个问题解决了吗？解决了。那么在整个当地老百姓的这个让他们说服他们去做一个产业的过程中，如果说他们不同意或没有那么情愿去做事儿的时候，最大的问题，您觉得最主要的问题原因是什么呢？原因这个群众啊，他的思想观念和他的传统的这个生产和制作模式不一样，他对这个新生事物的认识也有过程，就是老百姓的这个素质参差不齐，他有一种担心怕，对，本身都比较困惑。如果一个新生事物来，他如果产业发展不好，他板了，有可能他就是雪上加霜。这样呢，就是我们按照汪简的这个办法，就是采取大户带动的办法。这样呢，他们就很多人呢就跟着就干起来了。所以说，用事实证明给他们，用情感来温暖他们。那么，到底这个菌菇产业能不能改变当地老百姓的这样一个脱贫攻坚呢？我们通过短片来了解一下。好心帮扶不领情，他又作何举措？检察长当我这跟我说，他是我的宝宝干部，我根本不相信。当时并不是对我有多深的信任感。竹山县农产品现场大品鉴，引领脱贫。这些农产品有哪些过人之处？从来没这么吃过。这个茶叶是今年这个农产品博览会的金奖。扶贫攻坚，检察长王朝辉如何带领全院践行脱贫承诺？我宣誓。陕西卫视脱贫路上，徽章下的宣言正在播出，敬请收看。食用菌生产加工基地的发展比预计的规模又扩大了一些，在一来一往的交流中，村民发现这位严肃的检察长也有温柔的一面，办事从不马虎。比如说你们现在种这个食用菌，实际上就是不需要太大的操心，只要你们两口勤劳就可以了。我们说主要就是有点些活吧，这个没点技术难度，就是要人勤快。与在食用菌生产加工基地工作的村民一样，越来越信任汪朝辉的还有他包保的贫困户。这其中，易江一家一开始对他最冷漠，现在最热情，转变最大。老易，忙了的。我过来主要是看一下家里现在情况怎么样。家里很好。猪养的还好是吧？我看到刚刚走过来的时候，看到猪好像是少了几头，是不是卖了？卖了。好。行。真的是。上次那个贷款用的，那个后来这个贷款就是贷了完，贷了以后现在正常在使用噻，正常在使用噻。就在那猪上的呗。猪来了解一下你这个猪的养殖情况，现在看来还可以，往这继续好的。往这边还要走几回去。
其实通过刚才这个短片，我们看到哈，这个你帮助这个贫困户应该叫易玉江。对，第一次到他们家去的时候，他根本不相信是检察长来保他。啊，他觉得一般的来说的话，可能是在县里面来讲的话，我是他见到的最大的官吧。但是去跟他对接的时候，因为当时看他家的情况确实很困难，当时简单的了解一下他的家的情况，应该来说他当时并不是对我有多深的信任感，所以说也说的不多。简单了解之后，哎，后来就是我经常过去，我过去我是每个月下去一趟，现在是每个星期都要下去一次，所以一直在看着他的变化。对，听说他也来到了我们今天的节目的现场，对吗？对。那我们掌声有请他，跟他聊一聊好吗？来，掌声有请。你好。哎，主持人好。大家好。来，请就坐。易大哥，做一下自我介绍吧。今年有多大年龄了？我今年54了。54岁了，不太像，气色挺好的是吗？是不是日子越来越好了，心情也好了？那肯定，所以也看着年轻了哈。那肯定好些了。刚才跟汪简在聊天的过程中啊，他说刚开始他到你们家去了解情况的时候，你的情绪不高，反应不好，还有一些冷漠，是吗？那是汪简第一次到我上我家去吧，我都不知道他要叫啥，还不知道什么玩儿，我也不知道。所以说嘞，他还给我送了500块钱慰问金，拿个红包，送了500块钱慰问金。我这后来才知道，往前他，他是我的宝宝领导。现在家里的情况怎么样？为了有宿舍投资吧，还中过2万袋香菇。家里条件是基本上可以的。还是不错的。对，都是谢谢领导。那我先问问你一个问题吧。原来。在我们脱贫攻坚这样一个事情没有开始的时候，你家里一年的收入有多少钱？没为住是之前那一年收入少得很，就是有时候在外面打工，打工呢就是一年挣点点钱，有时候家里老婆一海边接回来一下回家，那就搞不成了，就是来挣下一年也挣不多少，就是那儿的1万2万的都是来，他凭花钱他一年也花2-3万块钱，这都是扶贫工作的，就是扶贫的这个医疗保险，就是最低也包括一半，一到一大半，就所以呢，要不然呀还不是那样。对，通过我们整个这个脱贫攻坚这个事情之后，你现在一年的收入有多少？所以我加起来估计是30万块钱，15万块钱啊。发生了很大变化。这是的。现在应该说更加有信心了。现在肯定有信心。是吗？谢谢。现在一直想去望远吃两顿饭，吃顿饭呢，就是在望远工作太忙没时间，就是没有时间到我这儿吃一顿饭，说实话。想起他吃顿饭，望远总是太忙了，没时间。没时间，一般都是没时间。能看得出来哈，在我们。你的心里边应该想实现的这个愿望，今天借助我们这个栏目组，你想用什么样的方式来表达你的这样一份感激之情、感谢之情？我想陪汪简，喝一杯酒啊，可以表示一点歉意。想喝一杯酒，很多人就是用喝酒的方式，最直接的方式表达自己的这个。感激和感谢之情，对对对对，所有的感情好像都在酒里，似乎我们不会表达，但是喝酒是最好的表达，是吗？最好的表达，那是。我想问一下汪简，心意我接受啊，因为我今天穿的是制服，穿制服是不能饮酒的，所以说我今天不行，我以茶代酒。你搬新家的时候，我一定到你们家去祝贺，到时候我们再喝，行吧？啊，那很好，很好，很好。这就是我们人民检察官的形象。那么他以茶的方式，你们互相喝一杯茶可以吗？可以。好，一茶大酒表示感谢啊。好。的感谢易大哥跟我们一起来分享你们之间的这样一个故事。希望所有的感情，就像我们中国人所说的，感情都留在茶里。
希望在未来的工作中，大家彼此能够互相信任、互相理解，也希望易大哥永远能够笑口常开，家庭能过得越来越好。谢谢你做客我们的节目，谢谢。谢谢。其实在讲述完易大哥的这个故事之后呢，让人总是有一些动情，但是我知道作为你们检察院珠山检察院来说，也一直在关心关注着当地老百姓的很多的贫困事情，包括做了很多的公益事情，是吗？对，我们院里像这张照片，这张照片、就是我们院里未成年人保护部保护组，就是结合这个爱心人士一起、就是跟留守儿童送互联网书包的一张照片，关注下一代的成长，其实也是你们非常重要的一个。对，你像他们这孩子的父母都在外面打工，屋里可能和爷爷奶奶在一起，所以说我们每年就是在六一的时候，我们就搞一些慰问，我们所有这个结婚的女同志都在担当爱心妈妈这个角色，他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爱心。大家都知道少年强则国强，关注我们的儿童，关注我们的少年，可能是我们最根本需要解决的问题。这张照片是我们今年那个春季的时候受到霜冻，我们经过了解，我们包保的检察院包保的三个村、有很多因为受了霜冻颗粒无收啊、非常困难。对，就是说生病、上学、就医，我们就是挑选到这个特别困难无法自己的，我们就是走着我们全员干警进行了这个搞了一次捐赠活动，有衣物和现金。其实像类似于这样的事情还有很多，对吗？对，听说通过你们帮助之后让很多人都得到了改变，我们接下来通过短片来了解一下。对现在的汪兆辉来说，不论检察院的工作有多忙，工作结束后村子里贫困户的生活状况是他时刻担心的。我有500000种的，今年春上上等啊，上到那个比较很厉害。这检察院的帮扶领导得给我们这上等的受灾的这个很大的帮助，我们感到非常感谢。近两年汪兆辉帮扶的圣水村、界岭村、妙亚村组织茶园开展茶叶标准化生产，有效地提高了茶叶单产，提高了土地的产出率和收益率，贫困户收入明显提升。目前呢就是说是呢，所有的贫困户户户有茶叶产业，户户每年就进茶叶这一行可以达到3000到5000块钱的收入人准。不仅仅茶叶收益显著，食用菌生产加工基地的发展也比预期好很多。汪兆辉引荐的富涛生物科技有限公司成了领衔竹山县的重点脱贫产业。说着，汪兆辉也当起了竹山县农产品推荐大使。昼夜的温差比较大，温差大有一个什么好处？对于种香果有什么好处？就是农产品这种好的香果、花果，尤其是花果，昼夜温差大才能产生这种营养。这是他们的那个即食食品，用香果做成的，我可以打开给你们尝一尝。不要紧，它保留了这个香果的原始的香味，而且呢就是说吃的比较清脆。刚才看到短片过程中，我第一次发现一个问题，香菇拆开盒子以后直接可以吃，它跟其他地方的香菇有什么不一样吗？香菇本质是一样的，只不过是它做的工艺不一样。哦，工艺加工方式不一样。对，它跟它做成了即食食品，已经跟大家带来一点。大家想品尝吗？想。好的，有请我们汪简给我们带来的香菇产品。那么接下来请汪简给我们介绍一下，做一次咱们当地的这个香菇的代言人，跟大家推荐一下，我们也了解一下。这个跟大家展示一下，这是我们烘干的香菇、这个在网上就有卖的。这是不同重量的和大小不同的，这就是可以打开一样的，尝一下是吧？这个大概可以尝。你们想尝吗？
想是吗？好吧，我们就给我们现场的两位观众给个机会，来，有请那位，来，好好好，来尝一下，来看多有理啊！我想问一下我们现场两位，你在品尝完之后跟大家分享一下什么感受？我感觉吃完以后，我刚才想了想，五味俱全了，好像都有，有辣味儿啊，完了呢还有有甜味儿，完了呢还有一股香香的味儿，挺脆的，挺酥的，口感特别好，真的吃了以后感觉心情特别愉畅，挺好。没有，我之前那个蘑菇都是炖的吃或炒的吃，从来没这么吃过。没想着即拆即食的这样的，有20多年第一次这么吃，第一次，觉得怎么样？非常好了，非常好，非常好了。等会儿咱们再给你揭秘，然后先还是请汪姐再给我们介绍你们的产品来。这个大家别看这个包装很简单的一个茶叶，就是我们舟山县渗水层，也就是我们检察院包保的三个层之一的渗水层。这个茶叶是今年这个农产品博览会的金奖。金奖，看这个茶叶不错。对，这个到时候下去也可以，大家可以泡到茶。好，这是红茶。红茶。同一个公司生产的。因为这个飞机上不便携带，所以说搞这个简易包装。这个是，这就是这个香菇脆的那个就是包装盒。这里面就是有，它又分了不同的口味。这个是香菇酱的那个包装盒。也就是香菇酱，闻着不错，来吧，二位有口福了，今天你俩继续品尝。你看下面的观众，特羡慕你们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他在慢嚼慢咽着，到底怎么样？有点辣，有点辣。我的嗓子有点辣的，有什么？但是呢，入口以后呢，感觉香香的。辣完以后，接着以后，再品尝着就特别香。这种酱口感确实挺好的。但是有一个问题了哈，这么好的产品，如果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们想买的话，怎么办？富涛公司有这个，还成立了有一个网络销售公司。从网上扫描他们的二维码，在网上都可以购买。还是那句话，只要扫描我们屏幕下方的这个二维码，您就可以联系到我们当地的所有的土特产品，来品尝到我们当地最自然的、最纯正的香菇和有香菇有关的所有的食材，对吗？对。好吧，再次感谢二位，谢谢。其实刚才在品尝完我们当地这个土特产品，我真是觉得当地的整个这个扶贫攻坚的战役之中，想了很多的办法。尤其对于这个香菇产业的发展，应该说是改变了当地很多的贫困老百姓。对，现在种植户越来越多，种植的量越来越大，种植的这个水平也是越来越高，而且当地老百姓也真真正正的感受到了给他们带来的变化。对，刚才我们的这个所有的农村朋友们，我们的贫困户们给你发出了这样一个祝福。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看我们检查系统的你的所有的同事们、下属们，他们也有很多话想跟你说，我们一起来看大屏幕。以仁者之心爱人，以君子之心行事，以高尚的品格和智慧展现检察人的尊严和操守，这是您传递给我最宝贵的人生哲学。希望您在繁忙的工作中更加注重身体，教会我如何成为一名合格的公诉人。您在扶贫路上做了很多事，我们会一直跟着您，一起把检察院和扶贫工作做到最好。脱贫攻坚是党和国家下达的命令，法律之路同扶贫之路一样，国徽之下，作为一名共产党员，汪昭辉在履行着作为一名共产党员的庄严承诺。我宣誓，我宣誓，忠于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忠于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维护宪法权威，履行法定职责，忠于公民，人民，其实
当看到汪简带动整个你的这样一个班子在面向镜头的时候，其实有一些感动的哈。特别想问一句话是，你觉得在脱贫攻坚的路上，给你体会最深的事儿是什么？感受是什么？只要用心去做，一切困难都会被打倒。其实我特别想着让汪简再多说几句哈，但是我觉得这一句话足以代表了他内心去做这件事的真实初衷。我想不忘初衷方得始终，也让我们再次感受得到当地老百姓确实通过他们的带动之后也确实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但是无论是对于我们当地的贫困的老百姓，还是对于我们检察官来说，他们都是在践行着属于自己的人生的一个价值。那么这个价值更重要的是体现在我们真真正正的能够感受到他的责任、他的义务和他的幸福感。那么接下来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还是有请把我们的汪简送上我今天的荣誉台。